国际消息来看到，飓风科克在当地时间9号席卷欧洲西部，为法国、西班牙还有葡萄牙等地带来了狂风暴雨，至少造成了1人死亡。飓风带来的大雨是一直下，导致河水水位暴涨了，逼近路桥的桥面。葡萄牙的民防部人就表示，有400棵的树木被吹断了，砸坏车辆，导致铁路运输中断，还有超过30万户停电了。在西班牙呢，则是发生了土石流，还有树木倒塌，而在法国南部的城市塞特附近，有3艘船被吹翻了，造成有1名水手身亡，另外还有1人受伤送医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国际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52华视国际特区 YouTube 频道。